歌剧《杜兰朵》中咏叹调《公主夜未眠》由男高音声乐家许文龙演唱。许文龙是永和在地人，受邀大型活动诠释经典美声歌曲，而他将在110年永和元旦升旗典礼中领唱国歌，带领大家开嗓高歌，迎接新的一年到来，也传递出对国家的爱。那今年比较特别的是，我们有永和的在地人许文龙许老师，有台湾帕华落地之称的许老师，来领唱国歌。那同时也会邀请符合国中的小朋友的国中生来一起来参与。永和区公所表示，110年1月1号早上7点半，在永和仁爱公园举办永和元旦升旗典礼，安居乐业实现愿景活动，邀请大家踊跃参与，同时准备了小国旗还有口罩套等小礼物送给民众。来参加的话可以领取国旗的口罩套，那另外在现场来参与我们公所脸书的打卡活动的话，我们会有一个神秘小礼送给大家。110年1月1号有空吗？请安排行程。12月31号跨年活动后，呼朋引伴来到永和仁爱公园参加永和区元旦升旗典礼，和大家一起迎接新的一年到来。记者林丽如新北报道。